不知道从什么时候开始，开心变得越来越艰难。有时候哪怕嘴角向上翘，眼睛里也少有真正愉快的光彩。也许这正是成熟的代价。随着岁月的流逝，随着年龄的增长，我们的心承担了太多压力和束缚。哪怕理智告诉自己多多开心一些，情感上也依然无法达到应有的共鸣。多想回到小时候，没有多少烦恼和忧愁，没有那么多的放不下，也没有那么多的求而不得。也许只有那时才有最单纯的快乐吧。你有多久没有真正笑过了？一直希望时光走得慢一点，希望那些留恋的人能够再停留久一点，希望分离的痛苦能来得再晚些，希望成长的负担能够减少一点，希望遥远的未来能够有些不一样。可希望只是希望，遥望前半生，酸甜苦辣咸多种滋味一一尝过，少许惊喜，多是伤痕。有人说这才叫人生，人生本就由苦味来承担最重要的主旋律。经历多了才发现，有些苦会逐渐蔓延至表情中，让敷衍的开心都变得越来越艰难。其实何必太为难自己。格拉索说，笑是一种没有副作用的镇定剂。众生皆苦，为何你独自忧愁？生活该怎样过就怎样过，不开心是一天，开心也是一天，何不让微笑来舒缓下自己紧绷的神经。有人说，在老去的路上要把开心当作一种习惯，多吃些自己想吃的饭菜，多做些自己想做的闲事，可以偶尔不那么逼迫自己定律。人这一生总有松有紧，生活才有滋味，开心才不会总是迟到。就像每天早上起床刷牙一样，每天对着镜子笑一笑，告诉自己今天要开心一点，也该是一种融进日常的习惯。少较真，别敏感，有时候大大咧咧糊糊涂涂也是一种难得的幸福。拿得起就得学着放得下，那些深深纠葛在心中的念想终有一日会以另一种形式还给你，何必在意一时之期，该来的总会来的。有时间悲悲戚戚，不如花时间取悦自己。人总要开心了，才能有更好的心情和精力去和生活战斗。有句歌词是这么唱的，大声欢笑让你我肩并肩，何处不能欢乐无限，抛开烦恼勇敢的大步向前，在日落的海边，在热闹的大街，都是我心中最美的乐园。其实啊，生活是我们自己的，也许苦多甜少，也许好运次次迟到，可人生的主动权始终掌握在自己手里。你想怎样便能怎样，你想笑生活会欢快起来，你想哭生活便会悲伤起来。风雨人生路，愿你归来仍是少年，依然笑得纯粹，依然开心得像个孩子。这个世界就是这样，你做得好没人看得见，你做得差人人都埋怨，你做百件好事没人称赞，你做一件坏事人人指点。不管你怎么做，不管你有多善，都有人说长道短，都有人背后污蔑。你争辩是强词夺理，你沉默算承认事实，你翻了脸是恼羞成怒，你不理会是良心发现。人争不过一张嘴，算不过一颗心，随他们说去吧。悠悠之口堵不住，做好自己才不怒。嘴长在别人脸上，乱嚼舌根的人多是素质不高的小人，挑拨离间的人多是心术不正的坏人。和这样的人一般见识，别污了你的身份。好人上天自会眷顾，坏人上天不会饶恕。谁好谁坏，谁真谁假，时间帮你验证。别人的嘴爱咋说咋说，你只管堂堂正正做人，本本分分做事，无愧天地良心，无愧朋友家人。一生不过百来灾，细算下来一辈子很短，就那么几十年，除去晚上睡觉的时间就更短了。千万不要和自己过不去，该干嘛就干嘛吧，想怎么过就怎么过吧，人家要怎么说就怎么说吧，管他那么多，反正不是一路人，不走一条道。你的时间很宝贵，别为无聊的事生无聊的气，别为不值得的人做不值得的事。该吃的吃，该喝的喝，自己过得开心最重要，不要让自己活得太辛苦。
好了，今天分享到这里。如果你也喜欢这篇文章，请点击订阅与分享，也可以在评论区留下你的看法，让我们一起在阅读中成为更好的自己。感谢您的收看，我们下期再见。假如你先生来自鹿港小镇，请问你是否看见我的爹娘？我家就住在妈祖庙的后面，卖着香火的那家小杂货店。小镇，请问你是否看见我的爱人？想当年我离家时他已18，有一颗善良的心和一卷长发。我的家乡没有霓虹灯，鹿港的街道，鹿港的渔村，妈祖庙里烧香的人们。台北不是我的家，我的家乡没有霓虹灯，鹿港的清晨，鹿港的黄昏，徘徊在文明里的人们。小镇，请问你是否告诉我的爹娘，台北不是我想象的黄金天堂，都市里没有当初我的梦想。在梦里我再度回到港小镇，凋零膜拜的人们依然虔诚，岁月掩不住爹娘淳朴的笑容，梦中的姑娘依然长发盈空。是我的家，我的家乡没有霓虹灯，鹿港的街道，鹿港的黄昏，妈祖庙里烧香的人们。台北不是我的家，我的家乡没有霓虹灯，鹿港的清晨，鹿港的黄昏，徘徊在文明里的人们。想起这首歌，我的歌中没有风雨声，回不到的家园，鹿港的小镇，当初离家的年轻人。台北不是我的家，我的家乡没有霓虹灯，繁荣的都市，过度的小镇，徘徊在文明里的人们。说他们挖走了家乡的红砖，砌上了水泥墙。
乡里人们得到他们想要的，却又失去他们拥有的。门上的一块斑驳的木板刻着这么几句话，子子孙孙永保佑，世世代代传香火。鹿港的小镇，小镇，鹿港的小镇，台北不是我的家，我的家乡没有霓虹灯，鹿港的街道，鹿港的渔村，妈祖庙里烧香的人，台北不是我的家，我的家乡没有霓虹灯，鹿港的清晨，鹿港的黄昏，徘徊在文明里的人们。